哎，你好，你定做的这个启动音效的装置我已经做好了。那这边这个是选择钮就是像逆时针转到底是关掉，第一这一段是关掉，再来就是1、2、3、4总共有我刚刚没有关，现在这里转不过去就是第一段这个是关掉的，然后这1、2、3、4段这4种音乐这第一个然后。我还是2种都帮你做了其实我觉得用这个已经很大声了，缺点是它没有防水。可是如果你放在行李箱那边，就是摩托车前面不是有一个就是小小的可以放饮料的那个地方我觉得看你因为你如果不要用也没关系，就是你可以就是这颗喇叭是防水的这个盒子本来就没有防水可是我还是帮你装喇叭进去然后就是说它可以单独只使用这一颗喇叭也可以2个一起使用就是其实我觉得这个就很大声了没关系，等一下试给你看可是摄影机没有办法听出大小声因为摄影机是摄影机拍出来的，它录起来的声音，然后你听的声音也是从你的，比如说你用手机看影片，那你听到的是手机的声音，所以手机就是这个影片不能代表声音的大小声，因为它听不出来那这个音量都有110分贝左右我拿那个这个分贝器这个分贝器等一下，这个分贝器等一下可以测可以测量，我把它放在这上面，这样子那这个这个线就是电源线我不知道你要多长，我刚帮你留蛮长的这个是红色的接正，黑色的接负，你不能接反接反会烧掉然后就是这样子，然后这边是插这个这个喇叭这个插头插进去，那这里我多帮你接一个转换的装置切换的装置，现在切到 I 就是这个喇叭响而已你这个喇叭就算插进去它也不会响当你把它切过去 O 这边这个时候就2个都会响你如果不这个时候就是这个喇叭不会响，这个开关是在选择这个喇叭要不要响你要这个喇叭响这个就把它切到 I 你把它切到 O 就是这个不会响，只有这个会响当然了，你切到这个 I 的时候，我刚刚讲说切到 I 这个会响嘛你如果把它插上去它也会响你如果不要这个响，你把它拿掉就好，这个拔掉不要插，这个喇叭不要插就好现在先试记得这个电源线红色的接正，黑色的接负你接反了会烧掉我没办法这个不在我们维修范围之内，因为就是一般的电源就是红色就都是代表正黑色都是代表负这个是一般的习惯那我现在这边是用变压器，我接变压器，这个变压器12伏的变压器应该先关掉因为这是启动音效，它只有启动的时候才会播放所以我现在我把电打开你看那个分贝器蛮大声的再切换一个，因为我的这个摄影机快没电你每次切换一手的时候，你不可能一直在那边启动，一直在那边启动所以这个机器里面，因为它有蓄电的装置嘛所以说不是蓄电，它有一个电容它会有储存电荷的功能，所以你必须关掉大概间隔7秒钟再接电才会触发，让它停一下，让它把电就是关掉的时候让它把电卸放掉你再启动，那时候它才会正常的触发你如果没有间隔大概7秒你就马上又再启动它就没办法发出声音这个是还好，因为你本来摩托车就不可能7秒钟之内这么的开关不可能这样子的，所以每次开电就是大概间隔7秒就会有声音现在我切到第2段了嘛，第2段这个就是这个的声音那我现在先关掉现在先关掉电然后
这个插拔的时候就抓这个头啊，把它压到底，这样就 OK 了。那我现在就不要用这个喇叭，我把它关掉，只有用这个喇叭，好啊，这个其实它是你听起来感觉比较大声，可是你用分贝器感觉还是好像差不多，打开。120几啊，其实好大声啊，就是蛮吵的，就大概就这样子。那刚刚听几段了，我忘了，反正就是4段声音，把它关掉，1、2、3、4、5、6、7，开。当然你有的声音本来就比较小声啊，所以那个就比较难调，难调大声。好，那换刚刚还有一段没有听，关掉。3、4、5、6、7，开。好，我快没电，摄影机快没电了，大概就是这样子。好，那这个开关记得这个开关切到 I 这边，你要选择这个喇叭，不要用这个的话，就把它切到 I， 切到 I 这边，切到 I 这里，当然你切到 I， 你插这个喇叭也是可以的，它2个都会一起响，你把它切到 O 这边，这个时候这个喇叭就关掉了，这个开关是在开关这个喇叭，你把它切到 I， 这个喇叭就会开，你把它切到 O， 这个喇叭就关掉，当然你通通不接这个喇叭，你把它关掉，这个又不接，那它就变成通通没有声音，就这样子。然后这个是旋到逆时针转到最底是关掉，然后再来就